笑哦，好佳哉哦，有你招我衫，然后去面试呢。你嘛知影，我拢是迄款摇滚风啦，啊若无就是嘻哈风，连一撮较正式的衫裤拢也无啊。好佳哉，你招我这啦，我就免开一个月啊。300嘞，咱是好姊妹呢，本来就爱互相斗相共啊，你就免客气啊啦。之前我互人客欺负的时阵，嘛是你替我出头的啊。你若是面试成功赚大钱，你到时阵袂用袂记我是你的好姊妹哦。那是当然的哦，我跟你讲哦，以后我若趁大钱做头家的时阵哦，我绝对要起一栋透天的。介绍你来甲我住。是，谢谢贾董事长。恁搁伫遮创啥？去来看网络啊！是啥物网络啊？金大的今日赚到一大笔 commission， 伊心情足欢喜的。伊讲若是小姐去伊的包厢，甲伊讲一声“金董赚大钱”，伊就互阮2000块小费呢。大家咱去排队啊啦！行啦，咱做去领啦。我是做想要领的，毋过我毋是恁店的小姐啊。啊，无差啦，飞弟嘛毋知你是谁啊。是啊，金大以向出手拢是真大方，而且伊上惊因某呢，所以伊真罕咧来阮店的。今仔日你会使拄到伊，算你财运足好诶。对啦，报了拄到财神爷呢，有遮尔好的机会，是安怎袂去？对无？对啊，讲迄嘛伤影呢，哈钱对天顶落落来，不见白不见啊！等下，我来去倒一个，你准备一双黑色的高跟鞋借我哈。好，你赶紧来哦。紧等诶。哈，真好，来，地基开。紧等诶，祝你赚大钱发大财哦。好，多谢。最近我感觉我的面生咗侪痘痘的，赚一个摕2000块，我就要去做面。恁两个徛伫遐伫创啥啦？紧过来啊，甲紧等个啉酒啦。紧等诶，发大财，赚大钱！好，你开，消费。紧等多谢你啊！金蛋，就当，来，请坐。歹势，代志以前的哦，来，这，来。小姐，你无甲酒档倒酒？酒档请啉酒啊哈。美记，你是美记对无？你会伫咧遮？毋是啦，你认唔着人啊？认唔着人，搁安怎？见面就是有缘。酒档的介意你就留落来陪伊开讲，等下我互你小费，绝对较济。毋是啦，我就来啦，陪酒档的好耍，酒档一个心思，你袂吃亏啦。来，坐啦。紧等诶，咱啉酒啦。虽然讲我有会啊，毋过啊，我感觉我的老花应该无严重到会认唔着人。你应该是美记无毋对啦。看你即摆这个反应啊，敢若有2种的可能。第一种就是进前你履历表顶款写的经历全部拢是假的，你只是一个酒店妹，并不是专职的管家。啊，第二种就是你确实捌做过管家，毋过你嘛有伫咧兼差。是讲，不管你是对一种，我拢无可能会请你，因为我绝对无法度接受这种欺骗的行为。贾曼玉，你给我冷静，绝对袂用伫咧遮就别空，赶紧想一个办法的啦。金大以向出手拢是真大方，而且伊上惊因某呢，所以伊真罕咧来阮店的。就当歹势啦，请你原谅我，今麦无法度甲你解释。你给我一个时间，暂时相信我者，小等下我才详细甲你解释说明。紧等诶！哎呦，
虽然讲哦，今仔日我是替就当来服务，也毋过你嘛是阮重要的人客啊，对无？来啦来啦，饮一杯啦。好。啊，你豆豆啊啉哈，我想想哦，想讲要来便所一下，等我呢。好啦，你放心，阮倒位拢袂去。啊，等我哈。无开，奇怪，大头家密码是拢安怎设的啊？啊，伊搬因的车牌拢是啥物88888，无开。哎，惨啊！时间咧无够咧。哦，天公伯啊，岛上人一个到底是啥物啦？我就知哦，恁这好野人哦，除了发财啊是发财啊，死的钱啊，恁看出厝的恁讲。好你死！Hello， 我搁倒来啊！哎呦，金蛋诶！哎呦，你是啉偌济啦？面安尼红记记。来啦，我饲你食葡萄的啦哈。你这查某囡仔阁真体贴，好啊。嘴啊！啊，有甜无？你。哦，无，我搁饲你食苹果啦。哦，今仔苹果很甜呢。哦，我是真爱你饲我食啦。也毋过哦，我等下12点赶转去食阮某传的宵夜，别人食伤饱啦。哎呦，金蛋诶，看袂出来呢。恁的事业这无用啊，无用甲气煞，搁会拨时间陪恁某培养感情哦，真是顾家的好男人。好啦，无你著把握时间好好耍者，啊，我来去陪酒档的啦哈。金蛋诶，我敬你。伊讲叫我来相信你，啊，毋过我伊拄则看我即马，我真正无看任何所在，你值得我信任的。酒档的，较有耐心的啦。这局就得要结束啊，敢需要提早替你叫代驾？你也知影这局得要结束啊？金蛋的，拄则你某打电话柜台骂人嘞，讲你也无紧转去，你就要来这抓人啊啦！啥？阮某哪知影我伫遮？系啊，就当诶，歹势，阮某你可人啊！我若无马上转去啊，会出人命啦！啊，我先去陪啊！啊，无要紧，有你先对。金蛋，我送你啊！送你。金蛋的顺行哦，我大知。是你甲恁某通风报信的对吧？是安怎你要安尼做？酒档诶，伫我甲你解释进前，我要甲你先回一下事咧。确实啦，我有一寡代志无向你坦白。什么代志？我确实是一个职业管家，也毋过我甲遐个普通管家无共款。像是我啦，服务的对象拢是上流社会遐个企业家啦、大头家啊，亲像因这款人哦。
上介注重的就是形象。所以，若是有啥物私底下袂见情的秘密，亲像是保持小三啊，还是讲起私生子这啊，拢嘛是需要阮私底下随开替因处理的嘛，交互阮遮专业管家啦。今仔即件代志是因为金党的因兜的管家无方便出面，所以毋才请我斗3工，要爱我假做是酒店小姐来到遮。煞无说是互你拄着，造成你的误会。我就无方便伫咧金党的面头前甲你解释遐尼济啊，希望你会当了解。我了解啊，不过我真正唔知影，像你种做管家，敢有需要有你种头家处理种家内事啊？无法度啊，你想看卖？若是讲要请外口遐无熟悉征信社，倒不如就找阮遮。规工甲头家安尼对前对后相处斗阵的人，毋着搁较会当信任，阮嘛较知影分寸啦。今仔日是真不得已，毋则甲酒党来讲遮个代志，毕竟这是人的私事啊。拄则看你处理代志的手段，确实真厉害。早若知影，我应该请你来处理阮后生外遇的代志，就袂惹出遮尔济风波。那安尼，酒党的你敢阁愿意继续信任我？当然啊，因为我用人的原则一向是疑人不用，用人不疑。而且你确实是用你的头壳在做代志。讲实在，我即马开始期待麦麦伊的生日 party， 你有啥物款的表演？希望你用个带予麦麦一个欢喜又搁难忘的生日趴。迄是当然的啊，多谢酒党的，我一定会好好准备，给麦麦一个超级惊喜的生日趴。好，我要来做。哦，顺行啊，敢有需要替你叫车？免。顺行嘿。娘喂，我差一点就要变公死伫遮，加在我有够巧。我真正有够巧的巧。我这罐贵贵安尼，啊无啉了，那菜伫个遮讨济。等下厝内底甲阮小弟菜罐。一生不免做大人物，上界无。